是我第一个。那我想先跟各位老师说的是，先谢谢各位老师在这4年，在我们各个专长、在各个科目、学科，甚至是学校以外的事情都指导我们很多。在这里先代表大家跟所有老师说一声谢谢。那以我自己的部分，我觉得我在大1到大4是有一个，就是整个大学历程是一个很重要一个转捩。那应该是脑袋有在运作，所以比较会想事情了。对，那所以我觉得我在这个过程当中收获到很多的事情，是刚刚讲的，我们不是只有在学校学东西。那我们常常在读书或是在办活动的时候，老师都只是跟我们说，我们要注意我们自己的态度，我们要注意很多其他的事情。我觉得这是我自己收获最多的地方。那我觉得这些东西是永远学不完的，但是至少要把我会的东西一直的使用下去，不要说过一个阶段之后就停了下来。但是我很想谢谢各位老师，他们真的很辛苦，很用心在教我们这些事情。我们什么都不会，然后就去做，那他们也只是就是撑在那边，然后让我们去做，然后让我们去学习。这是我觉得在4年里面很珍惜、很难得的东西。那每个老师都给我们很大的鼓励。那责备或是关怀，其实它一直在交替的使用。那也包括自己要去怎么去学习，在这之中的拿捏或是宇宙变化，这是真的很谢谢各位老师的地方。那谢谢老师，谢谢老师，真的谢谢各位老师真的，我真的觉得大学真的对我很重要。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好，那我们就先谢谢婉珍。很荣幸可以在最后1年当上班大呀，然后为班上服务，然后也就是跟老师接触会比较多一点，因为我是班长，所以然后相对责任也比较大。就谢谢老师，谢谢你们这4年的教导。这4年，谢谢老师的教导啊！尤其是汪老师对我们吧，对。然后还有谢谢各位同学的互相吐槽。加油加油加油！然后一起陪伴我读书，还有那个跟我，而在读书课常常安慰我，然后让我心情低潮的时候鼓励我。然后谢谢老师，谢谢各位同学。谢谢。还有我们谢谢就是各位老师支持我们体队系就是拔河队，让我身为拔河队的一员，但我希望就是拔河这种团队的运动可以持续的发展下去，然后让更多学弟学妹可以学习到更多老师的教导和教诲，我相信他们都会学得很好，并且把自己的课业都管理得很好。谢谢各位老师。老师不好意思，就是我忍不住就是先哭，然后对不起，然后就是非常谢谢就是老师这4年来的教导，然后虽然我研究所不是读我们科系，但谢谢老师就是对未来的老师，对，然后就是谢谢老师把我教那么，就是把我们教得那么好，然后我会把体推系所教的我所学的，然后老师教我们的态度，然后带到另一个系所，然后永远不会忘记体推系教我们的，然后老师同学，我永远爱你们，谢谢。
中文上比较好。就像他说的，就是其实我去年有休学1年，然后又重新回到一个新的班级啊，就是其实跟一开始我在1、2、3年级，就是下一届的时候，就是跟学弟妹可能没有这么熟，可是我觉得今年就是我觉得他们班都就是大家都很友善，然后我觉得我今年再回来，其实他们现在都对我的感觉就是其实很像同学一样，然后他们也不需要称我就是一定都要叫我学姐，就是其实我们直接这1年互动非常多，然后我觉得我因为这样也会更认识更多的人这样子，对啊，然后就是谢谢大家，谢谢同学对我的友爱，谢谢啊。也谢谢老师，就是我觉得可能1年级我还不敢站在台上跟大家讲话，但是我觉得老师给我们的那个勇气什么，让我们一直就是在做一个挑战跟突破。好，谢谢老师。好，谢谢学姐，谢谢学姐。好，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早上是毕业典礼嘛，对不对？然后我也看到，因为说到眼泪，我突然想到这个，看到很多人就是爸妈来看到小孩毕业长大很开心，然后流下眼泪，我看得出来那个是一种感动的感觉。然后呢，然后我看到有些爸妈可能像我一样，看到像我这种小孩也流下眼泪。看得出来是一种感慨的感觉，因为为什么读了那么多年还没毕业？没有，这是开玩笑。我想大学，其实我的大学生活，说真的，浪费了3年的时间。为什么这样说呢？其实我在高中毕业之后，我一直找不到我自己的路，一直找不到，我不知道我要干嘛，我不知道以后要干嘛，我每天就是浑浑的度日这样子。然后后来其实真的要感谢美瑶老师，因为大家应该很多人都修过舞蹈课，对，虽然说那个时候修的舞蹈课，可能我不知道大家对那堂课的感觉是什么，但是我就发现我真的是找到我的兴趣这样子。我不知道，也许这样说美老师可能不太相信，对。之后我慢慢发展我的兴趣之后，其实那一段时间我发展我的兴趣，但是因为学校的课跟我的兴趣都没有什么关系，我就是一直发展我的兴趣。学校的课我就当做好像是应付教材这样子。后来我到4年级的时候，我突然发现，因为我们学校我们系上的特色就是我们有那个经营非常多的就是外面的活动啊、赛会之类的，我就想说，既然我以后的志向是推广街舞的话，为什么我不能跟我学的东西结合在一起呢？我们读的是体育推广学系，那我以后就是要推广我最喜欢的运动，所以我才发现，以前我不喜欢读书，一直跳舞，但是到现在我有我的目标。到最后还是要回去读书，因为这样才是达成目标最快的方法。所以之后我重拾了书本，虽然这一次因为以前太混了，所以没办法念研究所，但是明年我一定会再回来，因为我有梦想。然后我是体育推广学系的人，我要推广我最喜欢的运动。好，谢谢各位老师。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那我是去年休学1年的吴教怡姐，然后这4年来要毕业，这4年来其实一直很感谢每一位老师。我觉得每一位老师就是他们很特别的一个地方，除了你们本身的专业，然后你们的所学教给我们以外，我觉得系上的每一个老师都很包容我们，就是让我很感动的地方。因为1年1年，然后1届又1届，而且1次又1次的从赛会或是实习点的活动，然后系上的大型赛会，但是老师就是很放心的这样子，就是可能也不放心，但是还是这样放给我们去做，然后就是在从中指导这样子，然后让我们无形当中学到很多。那这几年我很感谢的一个老师就是宽哥，我觉得宽哥他在我
无形中感动我很多，因为老师他除了我印象中，老师从来没有骂过我们，老师他都是不管我们做错还是做的怎样，就是不好，那老师都只是一直跟我们说没关系，这就是经验，这就是你们过程，就是学习的过程，那让我们就是去学习，而且非常的包容我们，老师都不会对我们生气。那反观就是之前毕业的同学，他们回来之后，可能就会觉得说，外面的社会真的比较，就是比较不好生存，然后会觉得老师真的包容我们很多这样子。然后最后我要很感谢95级的每一位同学，在最后这一年啊，谢谢你们给我的。加油加油！虽然我休学1年了，可是回来之后，我觉得这个班级给我感觉很不一样，就是你们真的很有创意，而且很活泼、很热情，就是在我以往的班级里面比较少见的。那也有很多我很佩服你们就是的地方，那很高兴就是在最后这一年可以跟你们就是当最后1年的同学这样子，谢谢。谢谢。好，就是一开始跟这里要先谢谢老师。我也是就是休学，然后再回来，然后其实在外面就是学到一个最宝贵的经验，就是在生命中遇到的每一个人都是贵人。其实，在大学4年当中，就是其实有很多就是不管是大事情还是小事情。其实老师有时候可能是1、2个字、1句话，或是一席话，然后常常就是会让我就是永远都记在心里。然后在这4年当中，其实也受就是有许多的，就像今天早上毕业生致辞一样，有许多的挑战，然后真的也是不断去突破自我。那在这当中，当然也会有犯错。那当然，那个也讲过，其实，我永远记得就有关老师说“学中做，做中学”。然后我想，这也是体对其服务的态度。然后因为这样的态度，然后在3年级的时候做了一个系学会，其实这一年成长了很多，打击也很多。然后在最后的时刻，我们要办一个毕业典礼。其实那时候真的就是快撑不下去了，然后就是也跟主任就是讲，然后主任还讲说，不想办就不要办了嘛。可是其实主任还是就是一直就是不断的去跟我们讲，其实我觉得不管最后结果怎样，我在这一件事情当中学到一件事，就是只要你坚持想做一件事情，你就是把它就是做下去做完，这样子不要留给自己遗憾。就算犯错了，就算真的受挫折了，经验也是自己的。其实这些东西都是每一个老师都给过我们的，真的。然后美阳老师也是虽然他是很像小孩子，就是像老师 ，anyway， 反正我也很开心，就是能够就是在英文舞蹈专场，然后所以老师有时候会情绪化，好了，但是其实我觉得就是在我心中就是美阳老师真的算是一个模范，然后就是看到美阳老师这样子，其实真的也希望就是自己未来也能够成为一个就是能够去关心学生，就是不能给学生很多的支持和关心的一个老师。其实再讲下去好像就太多了，就好游戏太多了，好，我好想全部讲完哦。
好啦，那我再就是谢谢永旺老师，因为就是我想就是研究所永旺老师也帮了一个很大的忙。那其实这个忙，我想，当然，这个忙其实，怎么讲呢？这个忙他帮起来不是那一个，就是可能就是对，但是我想是在这从1年级到4年级当中，然后我想是因为也是老师给予我的指导，然后让我的心里就是有一些就是有一些态度，所以也让这样的态度也让老师就是给予我的肯定的啦。所以再怎么样，很多东西都是老师们给的。好了，最后我永远记得袁老师有一次在排球课，最后说了2个字，他说要乖。然后，好，就是最后就是我想就是，所以我会乖。好，我不知道该说什么，最后就是真的谢谢所有老师，就是老师在这大学4年当中真的给了我们很多，然后某老师没有讲到。好了，反正刚刚讲上述真的就是，然后来老师，好都有，反正就是，其实对刚刚讲的都是每个老师真的都给过的，所以最后的最后，真的就是再一次就是谢谢老师，谢谢。各位同学大家好，各位老师大家好。其实我也是休学1年回来的，然后我最记得当初我在1年级要休学的时候，然后因为我都没有去上课，然后那时候宽哥也是为了要帮助我，然后特地找我去谈了一下，然后我也跟他讲说我当时的想法，然后在跟宽哥讲我当时的想法之后，宽哥也是同意我的做法，然后再来就是当休学要签休学的单子的时候，然后当时汪汪老师是系主任，然后汪汪老师有问我一句话，他说你决定要这样子做吗？然后当时其实我有我自己的想法，然后我就毅然决然就是很肯定的对汪汪老师说，对，我要休学。然后可是当你在职场打拼了1年的时间，觉得自己学的东西还是不够，然后觉得自己的能力还是没办法比别人好，所以我决定又回来体推系这个家庭，因为我觉得在体推系学到的东西是最多的，不管是在实务的方面，或者是在做人组织方面，我觉得这是在其他地方真的都学不到的，因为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一种传承。对，因为大家就是也很感谢大家这么，也不会因为说我是学长，也不会因为说我是一个忽然间插进来的一个人物，然后可是我觉得大家还是对我很热络。其实这一点说真的，在这个班上，我觉得真的还蛮快乐的，所以我从来不后悔说我读了体推系，我也不后悔说我复学了，因为我觉得大家真的都很好，然后我觉得不管以后在哪里，只要我觉得有困难，还是要记得相处4年的一些同学。虽然我是一个不爱上课的学生，但是我觉得还是要感谢每个老师，因为每个老师看到我，不会用特别眼光去看我，他们都会走到你面前跟你讲说加油。然后可是其实当老师跟你讲这句加油的时候，我觉得在自己心里会觉得，我是不是真的该加油了？是不是真的该振作了？是不是真的该让老师对你刮目相看？是不是不要再当一个放荡的学生？这是我觉得在这几年当中，我所领悟到的。然后当然我会努力把大学读完，不管还有多久，还要读几年。所以我觉得还是真的还是要把最重要的一部分完成，这样在人生经历上才会画下一个句点。不管在未来职场上，我觉得
还是要非常感谢这些老师给我们这些鼓励，然后永远的当我们的靠山，谢谢大家。